但是政治人物似乎呢还是把这个选举列为首要任务，首要的大事。那么这个呢，我是觉得确实呢，跟过去任何一届大选呢是完全全不同的。大马政坛迎来风雨，国会10月10号解散，大马正式迎来第15届全国大选。前内阁部长翁诗杰做客百个大家讲的时候，就对当今政治人物发表看法，认为他们似乎已经今时不同往日。我总觉得我们国人呢，不只是政治人物，国人如果呢 这几个月来一直就是在这个政党政治啊、选举政治这一方面呢都来转去的话，而不把呢我们的注意力啊聚焦在国家的治理，到底在这个时候有谁或者是哪一方的人马呢，他有这个更好的那个治理方案，能够把国家扶上正轨的话，我觉得那个或许会更为可取。我看来看去呢，我倒没有看到太多的论述呢，固然是没有，行动更加呢看不到。到底呢要如何的把马来西亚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一就是经济疲弱，马币疲弱，还有呢气候异常，气候变化啊，现在大家都一直提心吊胆的，什么时候呢会发一次大水洪涝啊，这些我们都关心，老百姓关心，但是政治人物似乎呢还是把这个选举列为首要任务，首要的大事。那么这个呢，我是觉得确实呢，跟过去任何一届大选呢是完全全不同的。过去你不管你说政治人物是虚情假意也好，或者是真心实意也罢啊，至少他都会呢把这个所谓关心民末呢啊摆在第一位啊，至少要让人民看到他关心民末啊。但是现在情况好像呢不是这么回事。